到了，下车喽！西西下车，下车了。从这里下去还有点远，走。那个有我背。流水。哎呀哎呀哎呀！看好点脚下，怕有些绊着等下摔到。那西西老是踩我。就在这棵树上，你们在地下等我啊。好大哦，这棵树。有点难爬。我要爬树，来，有事帮我装好。到了，小心点哦。这个树太难爬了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上去取的那个蜂蜜。咻，哎，直接展开。他想吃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上去取的那个蜂蜜，然后现在的话还在是这种和蜂巢一起的，回去要给它过滤掉。我这个蜜蜂都跟着我下来了。我们现在就回家了，走了，谢谢回家了。